感谢上帝，今仔日赏赐咱有一个真神圣的主日，就是伫咱的教会，咱今仔日咱要设立有11位的兄弟姊妹，因要接受洗礼甲更新礼，也有5位的小朋友，因要接受小儿洗礼，也有一位兄弟是要对其他的教派来转接出来。今仔日这是一个真欢喜，通互主的名得到高举的一个日子，因为咱看到讲，伫这个世界中间，当社会的价值观一直愈来愈混乱，教会就是爱扮演愈较水的角色，而这个社会真做一个带人归正，互人的心会当得到悔改，一个要紧的工程。咱若看见每上帝所设立的教会，伫侪个所在，通过牧师甲中职同工，真过来做工甲团络因，互每一届的洗礼，拢会当真做咱对这个世界撒旦魔鬼的手头，来甲灵魂抢救过来，一个要紧的行动。所以，咱为了这个要紧的圣礼典，咱同心做伙来感谢甲祷告。今仔日咱对这个7个亲人要加入委身伫咱的教会中间，就是有17位的亲人，伫咱要加入伫咱的教会，成做耶稣的门徒，甲咱做发展，听上帝甲听人的这个新的生命。咱除了感谢上帝以外，邀请咱大家做伙来关心。今仔日我加入来这17位的兄弟，因为除了因洗礼，我有伫课程的中间有甲因讲，洗礼只是一个得救的开端尔定。要紧的是洗礼了后，搁爱伫伫这个教会中间委身服侍，而且爱追求这个美好的信仰。当然，伫这个过程，就爱有一个兄弟姊妹来三体兼顾，通过恁的关心，通过恁的疼。通过咱伫主内面互相的包容甲接纳，就的确要互这个新加入的兄弟姊妹，互因搁较委身伫咱的教会，真正恁拢非常的重要。因为这个初来信主的人，因检测过伫教会有侪代志无啥了解，拄咧学习尔，所以咱爱用一个宽阔包容的心来接纳因，互咱会当伫这个属灵的教会中间来发展亲人之间的关系。我感觉每一个人若洗礼，会当来接受耶稣基督新的生命，是一个真水的代志。这种的生命是一个高强有气力的生命，而且免伫生活中要交做一个有影响力的人。这是这个通过洗礼所带来的一种的祝福。这种的祝福就是讲，伊的生命是有见证，伊的生命也有影响力。咱常常咧用物件，咱会感觉讲还袂使用进前，甲使用之后，迄种有啥物款的无同款。所以生命改变是一个上好，也是一个上解有力的见证。通过这种水的见证，咱要来看到洗礼要成做一个生命的转折，一个改变的要紧的关键。所以今仔日牧师要通过这个题目，受洗礼。成做一个新创造的人，这题目来思考。洗礼之前，甲洗礼了后，用这两种的生命来互相对照，这有啥物款的无同款？而且嘛，真感谢上帝，通过一个圣神的感动的中间，牧师定这个题目了后，过一个礼拜，有一个姊妹有甲我讲，讲伊的亲人伫即届洗礼中间有甲伊问一个问题，讲。毋知影是啥物是洗礼，毋知影洗礼是啥物，嘛拄好，是毋是大声来感谢牧师，来为着今仔日这个洗礼要来讲啥物款是洗礼，嘛一方面通过这个讲道，嘛来真做对伫这个家庭的回答。咱来思考洗礼之前的生活是一个啥物款的生活？通过今仔圣经上帝来讲，咱游玩，咱会当游玩伫罪中。咱敢游玩会当伫罪内面，互即个恩典显做济吗？即句话意思就是讲，咱基督徒是一个顶头生的人，咱若要领受即个恩典，敢可会当游玩生存伫罪内面吗？咱袂当一方面领受即个恩典，一方面佫甲咱即个领受恩典的身躯，佫下伫罪的内面，这
敢毋是做无共款，而且是做矛盾的代志嘛？安尼嘛有人伫遐讲，安尼我只要来信就好，无爱洗礼，安尼敢会使？无说问咱即个问题。我只要来信就好，我只要来听就好，我莫洗礼，敢会使？其实即个问题，无说嘛袂晓甲你回答讲会使袂使。但是伫信仰的中间，我要甲你讲，是建议，也是上好，就是你来信，而且佮通过你的宣誓，通过你伫主的面头前，佮一摆坚心决意来讲，我就是要一生要行即条路，我就是无任何第二个决定，用安尼来决志，用安尼来决志，那安尼，上帝要伫即条决志的路顶面，甲你更较大的稳定，互你更较大的祝福。所以有人信主久久，伊要洗礼的迄个时间，伊有来甲我问讲，当时要洗礼，我来讲，遐趁你上感动的时阵，因为有时伫这咱的上帝甲魔鬼撒旦咧抗争的过程的中间，咱若是无把握迄个要紧得胜的日子延长的时阵，有当时咱会软弱，会滑倒，到这时阵你就互魔鬼开。所以咱犹原爱趁感动的时阵，爱来洗礼。上帝嘛佫讲，决定袂当，咱要伫罪内面死的人，是敢会当犹原伫罪内面来活的。所以伫第20个罗马书第8章第20中间，就为着咱拄则迄个问题，来提出回答讲袂当，袂当，咱袂当犹原伫罪的中间再来活着，互咱即个魔鬼的身体伫罪中间来活着。安尼咱信耶稣了后，咱就爱决心跟对耶稣，无去悔改，无去有改变迄个心意。咱咧常常爱伫罪中间来悔改，毋通继续搁伫罪中间来生活，爱下定决心来洗礼，远离罪恶的生活。咱看伫即张图的中间，有足侪真水，即种叫做啥？这叫做毛毛虫，我有请教。人讲毛毛虫的台语安怎讲？讲刺毛头。这看起来咱足水的哦。其实我了甲咱看几张图尔伊的色字足水的，佫有比这更较水的咱看，遮尔啊水的这个刺毛虫的中间，伊生活伫什么所在？生活伫树仔顶，伊伫这个树叶顶面。伊永远拢爱受着迄丛树仔来限制。若是即丛树仔孤单去死去，伊若佫袂赴来刷去另外一丛的话，有可能伊的生命就无去。安尼伊要安怎改变伊的生命呢？伊要安怎转变伊的生命呢？咱敢袂当讲，哇，安尼就足好啊！伊看到遮尔啊水，就永远就诚做即个形体就好啊。敢袂当安尼？咱看着即个伊的身体足水。就亲像讲有人讲，伫罪内面足好个呀。我伫罪内面，我有无限的自由，只要我喜欢，有什么不可以？我任代志我拢会当做。我都毋免去受着遮法律甲我束缚。我要自由，爱安怎我就安怎。我开车我要开偌紧，就处决在伫我的心情，在伫我即台车会当开偌紧，我就开偌紧。哪会着去受着去法律甲我约束？我要食薰，食了薰屎黑白蛋，迄嘛是我的自由。我槟榔食了我黑白配对，迄嘛是我的自由。我要安怎拢是我的自由。是啦，迄拢是你的自由，无毋对。毋过当你的自由诚做别人的覆盖，当你的自由诚做别人伫自伊的自由的顶面有好的有即个歹的，佮带来艰苦的无好影响的时阵。安尼你的自由，就这变诚做歹的自由。所以咱看到即只刺毛头，伊要安怎来改变伊的生命呢？咱等下说再来讲。咱袂当一生拢诚做刺毛头。你看有遮尔啊水，我敢袂当永远保持遮水？袂使，生命是爱成长，生命是爱改变。受洗礼了后呢？受洗礼了后呢？洗礼之前咱是安尼，搁来咱通过悔改，咱
我已要信耶稣了后，受洗礼了后咧，咱就称做一个属于耶稣的人。罗马书6章第30讲，敢知影？咱这个受洗归入基督耶稣的人，就是受洗归入伊的死吗？是受洗归入伊的死吗？受洗礼了后，咱的身躯就洗清去。咱原本内面迄个老阿东，就是伫我的生命内面，迄个旧我，迄个过去的我，属灵上体的我，我有无好的脾气，我有无好的情绪，我有无好的习惯，我有无好的生命，这个总括拢伫在你的旧人内底。迄个旧人就是爱甲耶稣基督做伙来死伫十字架顶。啊，你咱这个死，就是甲耶稣做伙死。啊，你以为耶稣会跟我，咱来当甲耶稣同一个我，所以等咱活出来了后，咱这个活出来新人的新的生命，你有愿意无？咱就是愿意，咱就是愿意，旧的我要去散，要活出新的我，咱当然嘛愿意。安尼咱若愿意，咱要来看讲，咱要如何来对罪来死呢？第4章咧讲讲。所以，咱就要通过借着洗礼来归入死，甲耶稣做伙埋葬。原本是叫咱的一举一动有新的生命的款式，亲像基督借着这个病的荣耀对死来更活的一样。所以，咱借着通过洗礼来归入死，咱通过洗礼来，互咱这个老的我、旧的我来死。互咱通过耶稣的更活了后，咱的生命啊，做伙更活。若无死，减有我。所以咱每一个基督徒的生命，就是爱非常的坚固。所以受洗礼的阵，咱就通过这个时间点，来呼求咱的主耶稣，通过伊为着咱人类的罪来牺牲，咱通得救。所以。咱呼求耶稣讲：我的罪性甲你做伙死，我要活出新人的款式，我要过着新人的生活。伫这点，我要邀请今仔日咱遮的洗礼人，咱遮洗礼人，咱做伙来念即句。咱所有兄弟姊妹，咱嘛会通陪做伙来念，白色的字这3句来，咱做伙来念，来，我的罪性甲你做伙死。我要活出新人的款式，我要过着新人的生活。通过安尼，搁一个来信仰的告白，我旧的我已经无去啦，新的我要出世，就是今仔日。所以，我认为洗礼对一个人的生命，迄是一个真要紧，也是一个非常重大的日子。我拢常常甲人讲，我有2个生日啊。我上世的生日是我的妈妈甲我出世迄日，我的另外一个生日，我的另外一个生日就是1992年10月11日，迄天就是我生日的时间。我永远足清楚伫迄天的中间，当我牧师咧甲我生日的时阵，我的心有非常感动。即阵如果是个新的我来活出。所以咱若做死，咱就要上帝的我。上帝的我，就是咱即个拜的即面，爱较耶稣做伙死，无管你的脾气敢歹习惯，那你若受洗，所以你若受洗，就是爱甲遮个无好的脾气、无好的习惯，拢爱改掉，拢爱改掉。你的受洗，若毋是为着要改变你的旧的生命，安尼你的洗礼就甲耶稣无关系。所以咱这洗礼人，伫洗礼时我拢有带因，佮足清楚来讲来想，为虾米你要洗礼？毋是受着是大人爸母的压力，嘛毋是讲你有啥物款其他的企图，甲其他的目的要来洗礼。咱洗礼只有一个原因，就是要改变旧的生命，也就是要活出一个新的生命。为着这，咱只有这个目的要来洗礼。亲像咱拄则，咱看到迄几只刺毛头，
伊要安怎来才会当来改变伊的生命咧？咱知影，伫即个生物大自然的特别中间，这生物通爱安怎？爱吐丝，吐丝了后，就家己包起来，亲像即巴图安尼，哦，甲家己包起来，包伫迄个内面，伊才改变伊的生命。伊才甲家己，互伊死伫内底，死伫内底，哦，就亲像即个羊共款。家己包起来，伊在过程中间，伊就是把过去迄形体来改变。过来呢，伊就是要改变伊的生命，要活出新的生命。人会痛苦，因为改变是会痛苦的。有的人，因为拢有伊家己固定的习惯，有伊固定的生活的模式，哦，亲像咱有注意的话吼，你会注意讲，你逐间人有足侪人来做伙拢固定的坐一位。哦，固定的坐一位，这就是一种的传统。哦，有一个牧师咧讲吼，讲伊有一届啦，讲伊有一届吼，因教会要出外，出外吼，因包游览车做伙出门，做伙到伫迄个所在了，要转来的时阵吼，因为迄车位，咱知影游览车顶面有40几个椅嘛吼，40几位，结果因去的人，差不多一半的人尔对，所以顶面的位当40里安怎坐拢拿去做一空位的。过来吼，即个牧师就发现讲吼，哇，大家人拢坐共位，因为一开始伊有注意看，什么人坐倒位，什么人坐倒位。过来转来的时阵，伊注意看，全部人拢坐共迄位。毋过伊发现讲，敢若一个人无共款，敢若一个人无共款，伊就走去甲迄个人问讲，牧师感觉讲吼，你是一个上会当接受改变的人，因为你无坐共迄个位，因为甲伊讲伊即个研究。结果，即个人甲牧师回答讲：“哦，牧师歹势，因为我毋知影，我袂记我坐倒一位去啊。”所以就是讲安尼，大家拢有固定的个性，固定的生活的习惯。你若讲要改变，伊就感觉讲哦，足艰苦的。那你若无你接受改变，你要怎活出新的生命咧？咱看即个月中间，咱教会。有做者无共款新的改变。咱看咱即摆改吼，咱有下早即个15分钟来做礼拜，咱小可编出咱做伙安尼入来，咱教会的天数做一寡调整，这就是一种的改变。咱的教会若要较好，咱要伫一个代志顶面愿意改变，无搁互迄个传统过去来束缚咱，而且遐有无好的传统。有当时，伊内面有一寡爱改变的所在，而且内面有罪的状态。伫即个第6章咧讲，因为知影咱的旧的人甲伊当顶时间，互罪的身躯来灭绝，互咱无搁做罪的奴仆，互咱无搁做罪的奴仆。啥物是罪的奴仆咧？就是你即个有罪的身躯，是会互你家己起上帝，嘛互你身躯边的人感觉足艰苦的。若安尼共苦，你嘛得罪上帝，你嘛得罪人，你就是做罪奴仆。你就受着罪，甲你捆绑；受着罪，甲你束缚。安尼你永远活伫痛苦的中间，无好日子通过。你身躯边的人嘛无好日子通过，包括你家己，包括你身躯边的人，拢无好日子通过。安尼咱要安怎互即个罪身躯来灭绝咧？有一个故事啦，讲有一个青年伫一间公司咧食头路。伊有一个同事吼，常常拢来甲伊借钱啊，常常甲伊请假讲我巴肚枵啊，你去甲我买肠肉顿，我想要啉咖啡，你来甲我买，我遮无钱啊，你来偌侪钱互我，为什么即个人着爱互安尼？北京语讲予取予求，着爱伊爱讲安怎，伊着爱安怎，着爱伊着爱照伊安怎做呢？为什么伊一定爱听伊的话呢？若是要借钱互伊，也是讲无按照伊的话来，甲伊去即个执行去做，即个人会安怎呢？即个人就会来到伫即个青年，即个同事就来到伊个青年的身躯边，伫个耳孔中甲讲若你若无听我的话我就甲你的秘密讲互大家听你若无照我的话安尼做我甲你的代志拢寄出来哇！惨啊！即个青年就只好安怎？
佮听伊的话，照伊的指示去做。到底是啥物代志？吼，即个人拢爱受所绑入即个课文的同事咧，咧册教咧。原来即个青年，伊是一个逃兵啊。伊过去吼，因为咧食头路的中间吼，伊感觉讲足艰苦的吼，伫做兵的时阵足艰苦的。伊咧食头路的时阵吼，伊着伫即个履历的中间吼，伊着即个有做兵无做兵啦吼，一家就扛落来，结果即个同事吼就去甲，奇怪，有做兵无做兵，应该拢会当知啊。结果伊了足奇怪，足怀疑的吼，佮甲讲伊佫毋讲，到尾私底下去调查，原来即个人做兵做一半，就走出来，就走出来，结果就常常用安尼甲危险，用安尼甲危险。到尾呢，伫即个所在吼，有一个新的总统上任啊，新的总统特赦，讲所有的即个过去吼有安怎，拢会当去着赦免，其中有一项包括讲过去若是逃兵的，嘛拢会当赦免。结果吼，即个青年人赶紧去申请，申请的过程中间，伊嘛无互即个同事知。结果即个同事毋知影讲伊已经安尼得着赦免啦，伊嘛得到迄个特赦令啦吼。到尾伊佫要来甲要求的时阵，到尾即个青年就甲迄个特赦令摕出来讲，我对当以后，我无搁受你的捆绑啊，我无搁受你甲我指使啊，因为我即摆已经是一个自由的人啊。兄弟姊妹，透过即个故事，有小可，敢若亲像即个代志，敢若有小可真熟悉，我发生伫你的生命咧。过去咱感觉互一件代志来甲咱捆绑。咱感觉互人用即个代志来诚做咱的威胁，甚至是在咱想要改变、在做好的时阵，咱的心内有一个极度的无愿意、无爱。你心内有一个声讲你毋通啦，你做来危险想较好啦，你无需要去改变啦，改变是痛苦的，敢真正是安尼？迄就是罪人啦。所以有罪人啊。紧甲罪呐，写伫耶稣基督十字架顶面，耶稣基督要甲咱承担，互咱无搁家己担当，耶稣已经为咱来担当啦。无罪会当安怎？无罪会当身躯全然的轻松。安尼你为虾米无爱呢？兄弟姊妹，今仔日虽然是这17位的这兄弟姊妹因的洗礼。哥，我嘛邀请咱逐个人，做伙重新搁来回想，当初你徛伫台前，伫几年以前，你嘛是共款亲像你徛伫即个有利的所在的时阵，你搁回复迄当时的情景，来回想，你敢是伫偌只感动？你洗礼了后，你敢有照着信仰的教示，来将做一个新的生命的人？你若是搁有罪伫你的身躯顶，安尼来当趁今仔日，搁一摆来甲你的罪写伫耶稣的十字架顶。搁来第三，受洗礼了后，咱的努力的目标，就是爱脱离即个罪。对罪来死的人，就渐渐伊会无甲人计较，甲人比较，嘛无去批评别人，去论断别人。渐渐离开这犯罪的行为，因为已经无罪啊，安尼无罪了后，就毋通搁甲罪亲近啊。所以有可能洗礼了后，你也付出代价，而且迄个代价是啥？你的身躯边的朋友会减少，毋过无想要甲你祝福，减少绝对是遐个带你去共榴莲做歹的朋友。带你伫正面的，带你好的朋友，带你的生活会更较好的朋友会愈来愈侪。阿们。这是咱信主了后，洗礼了后，咱就爱有舍到底，有舍才有得。你若无去甲遐个做，遐个会带你犯罪歹朋友，甲伊切断关系，你就无遐个好的朋友、新的朋友、新的生命的朋友，甲你做伙来交朋友。圣经讲。咱若是甲基督同死，就要信甲伊同活，因为咱知影基督，因为咱知影基督既然对死搁活，就无搁死，
死也无搁诚做咱的主。所以今仔日牧师讲本来字叫做死，牧师嘛要讲本来字叫做活。不过今仔日咱要见证的，就是死，也个活。耶稣对死个活，耶稣赢过死亡关系，耶稣已经伫你的心中做王做主。所以过去是罪是死，要诚做你的主。不过即摆是我，是上帝，是耶稣要诚做你的主。哦，所以咱信主了后，咱就爱常常祈祷，常常灵修来对付罪，无搁互罪搁较赢你，无搁互魔鬼来利用你，来控制你，利用你来诚做伊的工具去攻击别人。所以咱毋通搁用阮罪你的即个受死的身躯做主做王，互你来顺探身体的使用。受洗了后，咱大家拢安怎？咱大家拢爱安怎？大家拢爱祈祷。我常常讲，基督徒读圣经，亲像食饭。咱来讲一解，读圣经亲像食饭。祈祷亲像喘气。咱大家拢爱食饭，哦，爱照着固定的顿来食，所以读圣经嘛爱照着，大家的分量来食。啊，祈祷为啥会亲像喘气？祈祷无限制任何每一个所在，喘气是一个足正常的代志。你的每一句讲出来的话，就是对上帝的祈祷。所以读圣经亲像食饭，祈祷亲像喘气。咱就常常爱遵照安尼。咱拄则有看即个即个芥末糖，过来伊变成做啥物？变成做乌条，对。即个药内面生出来，出来了后，伊就无搁互伊的生命控制伫迄丛树仔顶面啊。过来伊安怎？过来伊有食啊，伊有食啊，就会当安怎？飞，伊就自由啊。伊就当看要飞去倒位，伊就当飞去倒位，无搁互罪来控制。搁我上帝来使用我的一生，互咱的身体当自由，互咱的身体当轻松。轻松了后，就爱把咱的肢体拢献落上帝，拢献落上帝。所以基督徒，逐工爱逐工讲即个做树人的话语，你讲出来的话，都有上帝互你即个顶头新的生命的关系。所以你讲出来的话，爱做树人，爱帮助人，而且呢，爱甲人祝福，你爱开嘴来甲人祝福。圣经嘛甲咱讲，咱的喙袂当一方面讲出恶毒的话，佮一方面甲讹了上帝，佮讹了人，迄是无共款的啦。但圣经形容讲，就亲像一个水泉，一个泉水啦，伊无可能一方面流出甜的水泉，甜的水，伊嘛无可能一方面佮流出迄个臭水沟的水，是不是？咱基督徒的生命咧。爱安怎？你管你对你的身躯顶所流出来是活水还是臭水？当然，咱希望是活水啦。虽然洗礼了后呢，你的生命更新啊，你有新的生命了后，你就爱开始来控制你的心，因为心思意念就影响你所讲出来的话。一生的功效要对心思意念来发生。所以咱信主了后，咱所讲出来的话语，就爱做主人，就爱祝福人，这就是基督徒的生命。所以吼，耶稣诚做你生命的主，你就袂搁互罪来控制，你就自由啊，你就会当轻松啊，求耶稣来帮助你，逐工做你应该爱做的代志。这个应该爱做的代志，就是活出新的生命。哥林多后书5章17节。即句我请所有的人爱家己背起来，即句爱背起来。特别今仔日洗礼的遮的兄弟，你一定爱甲即句背起来。即句经文会当诚做你时时刻刻的提醒甲帮助。咱大家放心做来做了，来，马有人伫基督的内面，伊就是一个新创造人，有的代志一定拢变成新的人。哥林多后书5章17节，
咱会当常常掠即句话来请做咱的提醒甲帮助。即句话头一句话讲，若有人伫基督内面，你有伫基督内面无？哈利路亚！你有伫基督内面无？哈利路亚！安尼你就是一个新创造的人。新创造的人，无讲互有诶代志来捆绑你，但你拢变成做新的。啊，既然成做新的，就无互罪下头的我来捆绑。所以受洗了了后，咱的努力的目标伫倒位？就是爱互即个旧的人、旧的我，完全的死，完全的死，败坏、软弱拢无去，佮来活出新创造的人。新创造的人就是一个刚强、勇敢，会当为主做见证，用安尼来面对每一天的生活的人，愿主帮助咱。我就是新创造的人。咱大声来讲一解，对伫你家己的一个问题，来，我就是新创造的人。我问咱大家一个问题：新创造的人是啥物人？是我。我再问一解，新创造的人是啥物人？当先做来祈祷。亲爱的主，听大家杯，我感谢你，感谢你，互阮将做一个新创造的人。伫新的生命，阮已经找到生命目标，我也找到生命努力的方向，就是就是我要背起耶稣基督阮的性格。我嘛恳求上帝用圣神做印记，阮通过洗礼，通提醒我家己，我是一个顶头生，而且伫上帝甲正人的面头前立志，坚心决意要跟对主耶稣的人。用安尼，我要来坚持告别我的信仰。愿主你帮助阮，互阮常常就是背起阮的性格来行这条顶头生的路。我每一摆伫你的温柔前，我要将阮的祈祷，将阮对你心底所发出的声甲生命的告别，伫你的温柔前，愿你大大感动。祈祷恳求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